南化区农会日前开始来启动收工艾文山野作业，每一早起就当看到农民将所栽种的艾文再到集会场分级运销。目前南化艾文外销收工计数每公斤是达到到70元，市场行情维持水准。南化区农会伫日前开始启动收购艾文山野作业，每天都可以看到农民将所种的艾文再到集会场做分级运销。总干事温金天表示，目前外销收购计数每公斤达到70元，市场行情袂歹。不过要外销的山野，先要经过人工挑选分级。这一颗，它就符合外销规格。好、哦，那整个色泽，好、哦，它的着色率大概超过一半以上。好、哦，然后里面的瑕疵没有任何的斑点。好、哦，然后。像一般，好像是二级，这个就有乳汁污染到，这个就不行。另外，总干事也表示，在选出符合外销标准的 A 级以后，阁来进行水洗，这100只会当来包装，然后销到中国、新加坡等外国市场。我这地头把它折断，折断之后，它把那个乳汁哈，它的乳汁，乳汁它会污染到它的果皮，这个乳汁释放在水里面，把它释放，把它稀释。然后再经过第二道水之后，就把完全乳汁把它大部分把它稀释出来了。那我们还有金黄厂的外销，那金黄厂它的销售国大概是东南亚、新加坡、马来西亚，还有香港。在南化区山野栽种面积大约1300公顷，艾文品种只有70%以上，基础是金黄将近20%。总干事也表示，今年艾文虽然开花多，但是农民栽培和管理的观念有来提升，因此栽种出来品质袂歹，而且收购也稳定了产量，表面市场计数受到冲击。今年艾文的收购时间有加2个月，将依照实际交货量状况进行调整。记者肖建伟南化区采访报道。